是我骗你去的，潼关之事是我和公子早就谋划好的，我就是想要骗你，想骗得你一败涂地。 但是现在公子死了，我晚点机会不想再骗你了。来吧，一刀杀了我吧！你真的是知道如何让我伤心啊，所以才跟我说这话。 我知道我冤枉了你，伤了你的心，所以你要说这话伤我的心，是吗？我伤什么心啊？我为什么要伤心？我一直都在骗你，我何谈伤心啊？我是骗你的。 喜欢过你，都是假的。可我对你都是真的。我不管你是真喜欢你们家公子，还是假喜欢你们家公子，我对你就是真心的。从第一天见到你，你把我踹到井里了。那时我就在想，如此凶狠狡诈之人，下次我见到他，一定要把他踹到井里。 后来我没有见到了，我本来可以对你下狠手，我没有这么做，我犹豫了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那天在太清宫，我和你打了个赌，结果我输给了你，但我心里。 我心里却有一种说不上来的高兴，因为我终于知道，其实你心里也喜欢我，你心里也有我，所以你口口声声说你骗我，你不喜欢我，说从前都是假的，我不会相信。 再生我的气都好，不要拿自己的身作武器。你身上有伤，好好吃药，也不要不吃饭。